Hello，大家好，这里是杜华说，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大家可以帮忙点赞、订阅，还有按小铃铛哦。这个影片我们来看英超的比赛，领头羊阿森纳对战逃离降级区的埃弗顿。上一场对决，埃弗顿在主场取得了1-0战胜的阿森纳。那这一场回到阿森纳的主场，可否呢复仇？这是一个比较大的话题。首先，阿森纳现在在领头羊的位置呢，只领先了曼城2分，但是少赛一轮，也就是说这一次打完之后，双方的轮次回归到同一起跑线上。但是埃弗顿的处境呢，是要逃离降级区，目前是第18名，他只要赢一场仗，他就逃离了降级区，所以对他来讲，诱惑依然是很大。上一场双方的对决呢，双方已经把套路摸得比较清楚了。那这一场仗回归到阿森纳的主场，阿森纳在输给埃弗顿的那段时间，连续的4场球只取得1分，导致到本来领先比较大幅度的优势呢，给曼城追上了。所以呢，最近也要通过这个态势取胜，不然的话，曼联也会上来。虽然说我是曼联的这个粉丝，但是我们分析问题，站在每一个球队的角度去分析的话，还是要客观一点。那么如何才能够保障阿森纳的领先优势呢？首先，这一场仗对战第18名的埃弗顿，下一场对战伯恩茅斯都是比较容易取胜的，所以他必须要拿下比赛。如果这两仗都拿不下的话，接下来对水晶宫或者利物浦就也是难度会比这两个队大的又给曼城给超过来的话，形势就不乐观了。因为越来越接近中下段的这个英超赛季的比赛全部38轮，现在已经25轮了。还有一个就是埃弗顿对战阿森纳，历史的交锋当中，其实两队没差多少，阿森纳在过去的10场球取得了5场胜仗、1场平局、4场输给了埃弗顿，也就是说这个其实挺难啃的，这块硬骨头挺难啃的。可是如果你是雄心壮志的阿森纳呢，想要获得英超冠军，那你再硬的骨头你都必须要啃下来，再难啃的，再厉害的对手，你都必须要去战胜，你才有机会获得英超的宝座，是吧？所以这场我相信主教练会有一个比较好的部署。另一个就是球队也一样，人员也一样，他都有一个状态的这个抛物线的阿森纳上到最高峰之后有几场球下来了，那么现在的话呢，是要自己去克服的。你是要往下面继续走呢，还是说让这个抛物线呢往上面走？就好像利物浦一样，本来这抛物线呢往上面走了，然后结果给自己又压下去了所以就是取决于个人自己的挣扎的，很多时候。但是我会比较看好主队的阿森纳，因为诱惑太大了，面对英超的冠军这一场仗对埃弗顿最近的表现也不是特别好，而阿森纳最近呢也取得2连胜也是不错的，一共进了5个球。所以呢，这场仗看好阿森纳在主场捍卫自己的荣誉。谢谢大家。